你或许不知道老罗是谁，但你可能听说过约翰的人生不需要解释。柴静说过，很多人喜爱老罗是觉得他彪悍、叛逆、幽默、独立、诡异，但他对这个世界有所知的罕见的善意和温柔。只要能让老娘高兴，就算让我上春晚我都在所不惜。能让自己的老爹老娘这么开心，这次我母亲刚好来北京的时候，我就问了一下，我说你是不是愿意去那儿看一下，一些有那么1000人对着我还挺高兴，还鼓掌还欢呼什么的。他说当然愿意。现在为人民生了个好儿子的老太太就在3楼的包厢，大家可以向他老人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老罗有很多广泛传播的语录，在人格力量方面加分始终是我为数不多的恶趣味之一。有些鸟来到世间是为了做它该做的事，而不是专门躲枪子的。至少要尝试一下创业的感觉是很爽的。有思想的人到哪都不太合群。通过实现理想让人相信实现理想是可能的，通过改变世界让人相信改变世界是可能的。注意最后一条才是关键。永远年轻，永远热泪盈眶。当你试图放弃一个你所知道正确的事情的时候，希望你能再看看这句话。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我的奋斗，这是希特勒的我的奋斗。除了在思想和知识界这两界以外呢，这本书基本上是这个样子的，是吧？好评如潮的。老罗最近很焦虑，要开始拍他的第一部短片电影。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玩的故事，但是剧情的话可能就先不能剧透了，是个喜剧片肯定是。2003-04年的时候在北京电影学院进修过1年导演系的进修班，所以我当时跟我的学生叫嚣，我说我要拯救中国电影。如果这个拍的成功就继续拍，如果这个拍的不成功就潜伏几年再重新。吃饭前他说我很焦虑，要吃点好的。吃完后他说我现在觉得我更加焦虑了，我可能会演一个什么猥琐男之类的配角。老罗片子deadline即将到来，不知道他是否有一种人生中几次踩到大便的时候的感觉。参加一个发布会时，老罗不停地流着汗，他说所有形式的东西都觉得特别别扭，而且我觉得哪都热，永远很热。这句话可以让他自己来说。还有就是我觉得哪都热，永远热。是内心的内心。对。幸福就是想拍电影的时候就有机会拍电影，我觉得就挺幸福的。